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Rob Liu， 我们现在在东京车站前面的丸之内广场。大家都知道丸之内这个地方呢，是东京车站保有这个最漂亮的一个面。我们刚才在白天的时候呢，从我后面这栋楼下是 Beans， 在它的六楼的位置，基本上一到六楼都是餐厅，还有一些卖点。在六楼的位置呢，是一个非常好的观赏整个这个丸之内广场，还有东京车站正面一个非常漂亮的地方。这栋楼呢叫做新丸之内大楼。那么我现在所在的位置呢，是叫做 Kit， 这个地方的这个平台呢非常漂亮，而且呢它也是在六楼，这个上下非常方便。它除了可以看到这个东京车站的侧边呢，我们镜头稍微往这边一转，就可以看到，哇，你看看后面，你现在所看到的大楼就是八重洲，那下面这边呢是在。线的这个包括新干线，还有山手线，各种不同的这个地铁、火车的路线。哇，这边四方景点非常漂亮，很开心能跟大家分享。OK， 有机会可以来这边看看。